张三实施性侵，女的给他跪下了，说大哥我怀孕了，放过我吧。张三一想放过了，这是不是在向合法秩序回归啊？第三，因为敬畏而放弃杀人的时候打雷了偷东西的时候突然听到远处传来教堂的钟声，跑了，泪流满面的跑了，但后来发现其实保险柜里面1分钱都没有。那很明显我们判断的标准是什么？我以为保险柜里面还是有钱的，对吧？但是我听到了教堂的钟声，我放弃了。那各位觉得这有没有向合法秩序回归？有啊，基于敬畏而放弃张三实施性侵的时候，女的对他说，你要再这样我死在你面前，我做鬼也不放过你。女的那天穿着白色连衣裙加一双红鞋，男的吓坏了，说你别这样好不好，跑了。各位觉得这属于什么？中指还是未遂？一个理性的犯罪人怕不怕鬼？怕吗？怕吗？一个怕鬼的人还敢犯罪吗？如果你真相信人在做天在看，你敢不敢犯罪？你不敢。为什么中国现在犯罪率那么高？因为人缺乏了什么？缺乏了敬畏之心。没有敬畏之心，说实话一切都敢去干，有什么不敢干的吗？说白了，杀人跟杀猪，对于一个没有敬畏之心的，他觉得有区别吗？没有区别多年前陕西安康就曾经发生过一个这个案件，一对农民夫妇杀掉了50多个人，把尸体像落桩一样放在自己的家的地窖里面，据说夺款总共才500多块。你上网查一查陕西安康多么可怕呀。最后警察把他抓了，说你就不怕吗？哎呀，他说你瞧瞧多大点事呀，不就是杀个人吗？但你还别说，杀第一个人还是有点怕的。当时尸体在2楼，我在1楼睡觉，晚上的时候那个血在滴答滴答滴答的响，我还是有点怕。但是我仔细一想，这个世界有鬼吗？没有鬼啊，有什么可怕的？一点都不怕的。理解我的意思没有？所以呢，如果同学们有兴趣，其实可以看一看陀思妥耶夫斯基的著作我非常喜欢看陀思妥耶夫的书籍因为很多文学作品是我们法律人所需要去阅读的。文学作品它可以不断的穷尽我们的思考，因为它可以设计出许许多多的故事，是我们的经验所无法比拟的。陀思妥耶夫斯基这还有2本书是法律专业同学应该去看的。第一本书是《罪与罚》罪与罚第2本书是陀思妥耶夫斯基最著名的一本书，叫《卡拉马佐夫兄弟》它是每一个法律人都要去思考的情感、理智、信仰这3者的关系好，我们继续那第4，基于嫌弃厌恶而放弃，这个呢只考过1次，一般来说不太好出题，因为政治不正确而且题目一般来说都比较恶心，一般不会出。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最近好几年都没有考过什么罪了？强奸罪，这么重要的罪名居然不考，我觉得主要是为了考试的格调，对吧当然有些恶心的案件大家从学习的角度都要掌握，比如说最典型的例子，司法实践中很常见的张三实施性侵，女方正值生理期，张三放弃，各位觉得这是中止还是未遂？司法实践中普遍认为这是中止为什么？仔细去想，我就不用解释了张三实施性侵，女方一回头，张三吓了一跳，因为女方的脸被硫酸泼过借着月光还泛着绿光，张三大叫一声跑了。各位觉得这是中止还是未遂你自己想一想嘛，一个理性的犯罪人还是一个性犯罪人，何必那么矫情呢？对吧无差别嘛，是这个意思吧？而且更为关键的是，这里面有一个价值判断的。如果你认为这是未遂，那就意味着是大障碍了，那就意味着这个女的丑的都没人要了。大家觉得这个价值观在法律中认为值不值得提倡？不值得
所以这是典型的终止啊。基于非及时的法律后果而放弃。其实大家会发现人性通常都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你跟他说你这个行为的结果很严重，他是不会听你的，除非结果就在面前，他才会听你的。所以同学们思考2个案件。第一，张三在盗窃的时候看到今日说法的庭审直播，哎呀，说盗窃于是会那么严重，我放弃了。各位觉得这是终止还是未遂？终止啊！张三实施抢劫啊，被害人刚刚学过法考，对张三说：“我告诉你，抢劫要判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有下列8种情节要处以10年以上有期徒刑、无期徒刑直至死刑。”张三说：“那好，来个10年以上的试一试。”他居然一听你背法条就放弃了，那他是不是典型的终止啊？所以基于非及时的法律后果而放弃，一般来说都是终止。但是各位想一想，如果这个后果是马上要来临的，你正在偷东西，听到有人来了，你放弃了，各位觉得这是终止还是未遂？未遂。但如果后来查明是只猫，不是个人，但是我们判断的素材是客观事实还是你所认识的事实？是主观事实，是这个意思吧？所以是未遂。就像我刚才讲的厉鬼案也是一样啊。我们刚才讲厉鬼案是终止吧，但如果我出题，我就要出一道不一样的，我怎么出呢？张三到一个女的家盗窃，女的很害怕张三实施完盗窃还会实施其他犯罪。女的仔细一想，主意来了，拿着一个白传单往自己身上一挂，贴着一个红色的舌头，偷偷的走到张三后面，轻轻一拍，说：“嗨！”张三大叫一声，从3楼跳了下去，摔成重伤。各位觉得张三这叫什么？终止还是未遂？终止还是未遂？未遂。有同学说：“老师，你都不讲逻辑，你刚才说见鬼案是终止，这个见鬼案怎么是未遂了嘛？你就自己想嘛。我变厉鬼都不放过你，这个结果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将来发生的。而现在鬼就在我旁边，我怕不怕？怕。你胆子再大你都怕吧？在座同学怕不怕鬼？我估计大部分人好像还是怕，对不信你到坟场过一夜，你敢吗？给你1000块钱敢不敢？1万块钱可能敢，对吧？豁出去1000块钱所以大家知道人的潜能很多时候是无限的给你吓一下，你的潜能就激发了比如说今天的犯罪中止一直都没有掌握，对不对？但在坟场你可能就掌握了，吓坏了呀，你只能看书所以有一哥们有一天在深夜里走结果不小心啪掉到一个坑里了正在坟场里面走，正好有人埋人，正好多挖了一个坑，他掉进去了这个时候不断的呼救，不断的喊，怎么也没人搭理说完蛋了，今天晚上就困在坟场了那个坟场大概有2.5米，一般人能爬出来吗？2.5米很难爬出来的结果另外一哥们2小时后也走着走着也掉进去了，这个哥们正在不断的呼喊，旁边那个哥们拍了一下他，他一跳就跳到2.5米以上了所以人的潜能是无限的，同学们如果大家实在是背不了书你去这些地方待一待，你可能就背得出来背个书算什么？